月亮，你快看看，我给妹儿买的新衣裳，看看好不好看？嘿，还是我们好，不像他妈抠抠搜搜的，净过这些旧衣服、烂衣服，毛说还有件真的是烂的不能再烂了，全是用碎布拼起来的。我都看我拍照片的，你看嘛，我都觉得妈能拿得出手的。女儿，你那个都冤枉别个的哦，一看嘛，别个都是用了心的嘛，专门给你娃儿做的白家衣。白家衣啥子是白家衣哦？你晓得我们弄出一个风俗，娃儿穿白家衣，骑白家欢，包得你娃儿的好歹得很。啊，是恁个的啊？你莫把那件衣裳看妈啥了，他不晓得会好。